上集提到高中通识科没有规范，没有监管，任由老师主观取材，学生变得偏激失常一啲都不出奇。偏偏有立心不良的老师藉着通识科将政治带入校园，令年轻人盲信民粹激进思想，十几岁的学生未有足够能力去多角度分析并不出奇，但身为老师都没有及时去纠正甚至灌输一己的政见，一不小心就会令年轻人走上不归路。大家可能会问，为什么这么容易会被政治入到校园呢？那就要由通识科老师讲起。高中通识科在2009年成为必修必考的科目，当年政府预计全港至少要3400名的通识科老师，于是早在2008年拨出3亿元给大专院校去培训通识科的老师，但是拨款去到2012年就停了。时至今日，大部分合资格的通识科教师只是当年用短短的4年为了应付文凭试急就将培训出来。这么仓促的培训令人很怀疑通识科老师是不是可以教到学生真正博学慎思的能力呢？加上全港成员最多的教师工会教协过往亦曾制作偏颇的通识教材，亦有教协理事发出仇警的言论，在反修例示威扮演着动员的角色，有份在去年6月发动全港大罢课，亦在示威中多次散播仇警的讯息。可以想象，如果教协透过他们的通识科老师会员将他们的政治思想带入校园，通识科老师的质素又难以保证，很容易将校园变得政治化。现在最令人担忧的是老师操守出了问题都不了了之。在反修例示威期间，就发生了两名通识科老师在社交平台发布恶毒的仇警言论的事。两名老师分别是任教加洛萨圣心书院的通识科老师赖德忠，和华人基督教联会真道书院前助理校长戴建辉。他们在网上发布的仇警言论甚至换上黑警死全家的头像，二人都是有任教通识科，赖德忠更加是考评局通识教育科目委员会的主席，事后辞去职务。接获多宗投诉之后，二人已经停教通识科，戴建辉更降职为普通老师，但是依然保留他的教职。涉事的老师并非一般老师，而是具一定资历并且握有实权，言行却被仇警思想所主导。这两个个案只是冰山一角，究竟是什么原因会令到现今为人师表的教育工作者都没有以身作则呢？那就要由以下的数字讲起。在反修例示威期间，被捕示威者中有大约80名教师，同时教育局亦接获171宗有关反修例示威的教师投诉，涉嫌专业失当，当中已完成调查的有125宗个案，只有39宗的个案有采取行动，包括对13名教师发谴责信。教师参与暴力示威或者做出有违专业的行为，只有零星教师受处分，处理有操守问题的教师似乎欠缺阻吓性的罚则。去年12月，教育局局长杨润雄曾表示，参与暴力示威的教师要涉及严重违法事件而被捕先会被停职，相反被投诉专业失当的老师最多都是发谴责信。根据教育局数字，在2019年只有6位教师被取消注册资格或者拒绝申请。近日香港教育大学校董会主席马时亨谈及大学生品格行为的时候表示，见到去年社会事件和交大民主墙的等事件，令他深深体会到，如果学生只有智慧但欠缺品格是不会完美。他认为通识教育是好事，但推行上出现了问题，同时香港在品格教育做得不够，希望教育当局可以主流地推行品格教育，
弥补通识教育的问题。香港教育局在经过过去的十个月，见到学生四周破坏，老师煽动默许之后，都不重新检视学生的品格培育，亦不监管老师的品格行为。试问，连香港教育局都没有胆去守住这个美门，教育我们下一代的这个责任可以由哪个负责？希望藉着这两集解构高中通识科，我们要求教育局局长杨润雄立即检讨过去十多个月的问题，重整通识科的课题及监管老师的质素，不要再荼毒我们的下一代。大家看完片不要走住，记得 click 订阅键，之后再按钟仔，当有新影片的时候就会通知你了。